傲风，作者风行烈，我是莫林，精彩马上开始。第566集。这个男人在他们每个人的心目中就是如战神般的存在，然而如今他居然放下身段，因为不小心轻视了这么一个小小的神帝，就向他赔不是。其实男子自己也觉得很奇怪，若在平常有人敢这么顶撞他，早就被他一巴掌扇飞了，纵然再如何欣赏，他也不会容许有人挑战他的权威。可偏偏这个小子身上就是有一种让他觉得说不出来的感觉，冥冥之中他似乎就不愿意伤他一丁点儿，甚至还想哄他开心。望着男子甚是柔和的眼神，傲风瞪大眼睛，眸光闪烁，也产生了一种错觉。此时的男子就好像那个远在他乡的大哥，竟让他产生了一种莫名的亲切和依恋。傲风不觉皱了皱眉，对于这种诡异的亲切感很不适应。真是古怪啊，明明是第一次见到的陌生人，怎么会有这种心态呢？眨了眨眼睛，傲风下意识地躲开这种奇怪的感觉，撇撇嘴道，我知道以你的实力觉得可笑是当然的，不过我迟早会超越你，在这大陆上扬名万里，你不信就看着好了。说完这句话，傲风也不想久留，直接便向门外走去，继续留下他身后那些领主巅峰强者们的目光，又要让他受不了了。这小子，男子无语地瞪了瞪眼，难道我放下姿态去道歉，你倒好，连个好眼色都不给我。正想着，却见傲风已经走到了楼道外，连忙大声问道，小家伙，你叫什么？既然你要让我看着你在大陆上扬名，总要告诉我你的名字吧。傲风已经飞出了楼道，听到他的喝声，却还是身形一顿，回头丢下四个字，我叫追云。话音落下，人已远远飞离，消失在茫茫夜空里。追云，追云，眉毛轻轻一挑，口中念着这两个字，男子的瞳孔蓦地一缩，心底深处的某个地方仿佛被触动了，轻轻笑叹道，我和你这小家伙果然是有缘的，连名字都这么合我心意，可惜你太狂妄倔强了些，虽然实力也算不得太弱，在这强者众多的北境之地还是会吃亏呀。大哥，你欣赏他的不就是这一点吗？紧随男子身后，另一名身材修长火红长发的男人淡淡笑道，桀骜不驯，冷酷狂妄，和你年轻的时候简直一模一样，若非如此，以你的性格老早就把这个胆敢挡路的家伙给活活烧了。什么一模一样，这小子明明比我还狂好不好？男人摸摸鼻子，显然还对傲风刚刚不鸟他的态度耿耿于怀，随即又忍不住笑了。哼，算了，谁叫他狂得让人喜欢呢？而且我总觉得那小家伙身上有一种说不出的亲切感。你们没看到吗？他的装扮和我差不多呢，啊？虽然很奇怪，不过，这或许就是缘分吧。缘分？那名刚刚被呵斥的女子贝利淡淡哼道：“切，真有缘分这种东西就好了，可别是什么人打探到了我们的消息，所以又与说跟你一样的行头来接近你，获取你的好感。”贝利，你叫我什么？男子冷酷怒哼一声，凌厉的眼神似要将女子的脖子生生割断。贝利打了个冷战，连忙道，大统领。
贝利，你怎么这么不小心？现在我们可是在逃亡中，被人听到就麻烦了。旁边的红发男子连忙一把将他扯到后面。不仅仅是现在，你记住，我不允许任何人这么叫我。再有下次，就算你是贝罗的妹妹，我也绝不姑息。眼神冰冷地盯住贝利，男子平缓而冷漠地说道，语气中的压力决绝逼得人直打寒战。贝利咬着唇，眼中透出不甘之色，却不敢造次。他不明白为什么这个男人如此抗拒女人，这些年来无数的女人对他的刚烈强势、冷酷英俊如痴如醉，疯狂爱慕，他也是其中一员，可这个男人却从未动过任何心思，甚至不容任何人叫这两个字，也不知他心中将这两个字的权利留给了谁。并未再理会贝利，男子随意地又问道，二弟，双儿他们人现在到哪里了？就在出城的混乱大漠中，据四弟传讯说，他们正在狩猎杀之恶魔，这畜生最近又出来作祟了，我们明日出城行路一天，应该就可以找到他们。红发男子答道。男子眯起狭长的眼睛，摸摸下巴。杀之恶魔？那可是领主级魔兽啊。那小家伙不会出事吧？狂风肆虐，黄沙漫漫，抬眼望去，天地之间是一片金色的海洋。身披黑色长袍的年轻男子随意地漫步在沙丘之上，慢悠悠地晃着一壶葡萄酒，不时饮上两口，看起来甚是惬意，对周围的强烈高温浑不在意。修炼者到一定的境界，寒暑不侵，严酷的气候对他来说也极少有什么影响。这是从混乱之城出来的第二天，滕王府和玉秋宗以一亿华尔斯的高价，在整个混乱大平原上发布了对变态神帝和百里清霄的通缉令。百里清霄因体质奇寒，仍然待在了风云府中修炼，以免身份被人发现，但也叮嘱傲风，如果有需要可以立即将他叫出来。时间来得及，傲风就独行在外，打算一路碰碰运气，混迹到团队高手群里浑水摸鱼。敌方是整个混乱大平原上的所有高手，强者太多，傲风对自己的实力有数，他们远不到那种天下唯我独尊的地步，即便与百里无双顺利会合，恐也双拳难敌四手，非到万不得已尽量不要正面硬碰，如果可以背后干掉几个，何乐而不为呢？走了一整天，连个鬼影子也没见到，这破地方到底出了什么事啊？那些先前来的高手呢？我不会走错路了吧？对着四面无人的茫茫沙丘瞪了瞪眼睛，傲风无奈地摸着下巴郁闷道。他从前天晚上出城到现在，只有当天晚上看到过几个强者从头顶星空飞过去，昨天上午起傲风就再也没有遇到过半个人，照这个情况下去，别说找团队混进去了，恐怕他自己都要迷失在这一片大漠之中了。四周的景象实在太像了，到处都是一样的黄沙，一样的风尘，一样的骄阳四射。混乱大漠范围大得可怕，灵魂感知强大的人也未必不会迷路。傲风现在有点后悔，为什么没在混乱之城买张标尺地图和定位工具了？唉，找到人就好了，至少能向他们复制一张地图啊。嘴里正嘟囔着，傲风的眼睛就是蓦的一亮，眉峰惊喜地挑了挑，往右方的视野尽头望去，口中讶然地叫了一句，真有活人，而且还是领主级强者。本集播讲完毕，更多精彩内容请听下一集。